中国建筑啊，在内地 A 股市场上市价，它持有的最重要的资产就是中国海外，还有就是中国建筑在香港上市这个这家子公司。我相信对他们的估值是有一定的拉动，因为大家都知道内地 A 股的市场给这些公司的估值是比较高一些所以如果内地的母公司能够有一个比较理想的表现的话，对香港的上市的子公司的估值应该会有一定的拉动，我相信会刺激他们的股价在短期的表现比较好一些的。